弟画的雪球球。爱不爱他，我都是路人甲。哎得得，你得得，造孽呀！我画的雪球球失恋了。姐姐画的雪球球。你喜欢迷你世界里面的雪球球吗？喜欢的话，请扣小雪球，或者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。谢谢宝贝支持了。手牵手一起走着幸福的大圈，微风缓缓的吹来，你我相依偎，爱的目光如此的热烈。雪球球是猫咪变的吗？还是狐狸变的呢？有知道的小伙伴吗？不管白天黑夜继续的沉醉，整个世界弥漫薄荷般的气味耳边。谢谢宝贝的收看，你喜欢弟弟画的还是姐姐画的呢？我都没瞧瞧着。